健康從來都唔係一個口號，而係一場同時間嘅競賽。Vogue Bio 時尚生科立足香港，佈局全球。母公司時尚生物科技國際集團創辦人何兆倫 Alan， 由當年嘅香港首席時裝設計師，至今日嘅生物科技集團企業家，更榮獲2022年亞洲卓越男企業家稱號。秉承大膽創新，強調時尚潮流、健康引證，將健康醫學科技引入時尚潮流元素。大家好，我係 Vogue Bio 時尚生科創辦人何兆倫 Alan。睇住身邊無數人因生活壓力誘發起各種痛症、皮膚敏感，以至心腦血管等各種健康問題困擾，四出尋醫都束手無策。所以我下定決心，一定要為大眾打破困局，研發出真正最安全、最有效，而且係100%純天然、最有醫學數據實證嘅配方。呢一份想真正幫到人、堅持到底嘅信念，就係 Vogue Bio 時尚生科嘅起點。我哋唔單止係一間企業，更係生物科技醫學嘅先驅。Vogue Bio 時尚生科產品5大堅持：一、擁有大學科研數據報告；二、數據均刊登上國際權威科學期刊雜誌；三、擁有配方專利；四、擁有技術專利；五、100%純天然保證。產品以香港科技大學陳家倫博士研發團隊為後盾，再連同5間亞洲頂尖權威大學嘅博士後科學家聯手研發，背後更擁有由香港多間大學嘅醫學博士、專科醫生、藥劑師、科學家及心理學家所組成嘅龐大專業醫學顧問委員會嚴格把關。憑借擁有 Herbal Chips 草藥芯片專利技術，我哋成功顛覆傳統，將生命科學嘅極限再次推高。權威認證同市場肯定就係最真實嘅數據。我哋研發嘅產品創下超過95%用家親身見證滿意嘅驚人成效。集團採用藥物研發嘅過程同技術去發展非處方、非藥物類嘅純天然食品同用品，意思係產品由研發、萃取到投產。Vogue Bio 時尚生科堅持採用製藥級標準，生產廠房均獲得美國 FDA、國際 GMP 認證，同時全面取得 ISO 9001、ISO 22000同 HEXIC 等多項國際級質量安全體系認證。仲有東南亞同中東市場必須要嘅 HALA 清真認證，配合瑞士 SGS 檢測以及香港優質證人，甚至全線品牌所有產品均已獲得澳洲最大保險集團 QBE 昆士蘭保險承保產品安全責任保險，確保時尚生科產品用家均得到最高度嘅使用安全保障。我哋保證做到每一滴精華、每一克配方都係100%純天然嘅極致品質。針對現代人最常見又最難處理嘅健康痛點， Vogue Bio 時尚生科打造出無可取代嘅天然防禦解決配方，安宮救心全球首創，查德嘅安宮血管內壁釋放一氧化氮技術。DR 醫學軟膏擁有333技術，3秒穿透皮膚，3分鐘滲透肌肉，30分鐘深層解決淋巴經絡筋膜問題。思樂極純100專利腦動樂配方，100%有效活性成分，活化腦記憶，極速激活腦神經元嘅情緒健康管理食品。敏清軟膏新一代 IL17靶向技術，直擊濕敏炎症根源。Vogue Bio 時尚生科品牌成立嘅第1年，已經相繼榮獲醫護人員至愛健康品牌大獎、香港著名品牌大獎、香港星級品牌大獎多個權威獎項。從今日起，你必須要記住呢個名字 ：Vogue Bio 時尚生科。時尚潮流，健康引證。